带你们看看东北妈妈坐火车都带点啥。这生活就得这样。妈妈喂猪，从我妈拿了多些东西，全吃的，菜干好几个呀。我要是不制止你吧，把你家搬空了。看看，我妈你干啥呀？你带这么多呀？我带的多。我说那人年轻人，咱碰着谁了，那吃了给谁吃，大伙分呗。我说小孩丑嘴呀，他说谁瞅咱吃的比谁，我说人谁不好意思。哎，小孩丑嘴馋。祝你们三亚愉快啊！来年再见。来年再吃的太多了，实在太多了。再见，再见。羡慕啊！哎呀妈！哎呦，我这一道啊，得查查袋儿啊，妈，别到时候整丢了。这爷俩傻分不清楚。我怎么感觉我妈好像这个兜子里洗涤剂和洁厕灵都带了呢？一次性盘子。今天我们全家坐火车从北国哈尔滨出发到三亚，在火车上体验祖国的四季风光，跨越4000多公里。出发，现在走，出发。哎呀妈呀！现在就开始发生了，都出汗了，整。现在就开始发，给你老弟整的他有点冒汗了。现在就发多了。请您看好头前的老人与儿童，注意您是12点。哎呦我去，多少年没错过了。哎呀，别给我的压底下就行了。这俩吗？这他妈有点料啊！这栋一栋，咱就这个，你跟大哥坐底下就睡下铺就完了。儿子，你下去吧。行，快下去吧。开了。你这直接走不开。走了，老弟。走了。拜拜，老头。哎呀，年啊，主打一个年字。我老弟还看呢，还哭了，说多热，哭了。你去看爸呢？你看你儿媳妇呢？你去看爸呢？看你儿媳妇呢？看你媳妇呢？人家看他媳妇，看你，看的肯定不是爸，你爸误会了。你爸寻思你舍不得他呢。哎呀，一会儿我二姨不能嘎悠罗罗一下包来了吗？来了，老头子。当你踏上离别的车站，我不停地呼唤，眼看你的车子越走越远。老公，你跑起来，你追，你跑啊，老弟，你跑你才对，你慢点了，你追我们。哎呀妈呀，哎呀，对你拉的，你对这个感觉。这才对了，儿子，你放心吧，别追爸了。他妈哪是追我呀，白流了眼泪。我看啊，都琢磨完了，开始了。你看，哎，第一波操作，酸奶，把这些香蕉啥都掏了，谁吃啊？你吃啊？我吃啊。不管那事儿了，过不过期我都喝。现在就吃啊！快吃，才11点，刚上车。11点多了。吃，这上了不就得吃？就是来，大人。哎呦我的妈！肉干，素红猪肉干，一根猪，嘎嘎好吃。谁说自己上车啥也不吃？我看你炫的比谁都多。肉干，我行，我趁这几天我减肥。这是不是这袋垃圾都你吃的？对，基本上。坐下来。你就说我妈带的。别逮哪扔哪，扔垃圾，有袋儿，别逮哪扔哪。有人那块有坛子，收到坛子装垃圾的。非得让我带着吧？这都刷了。哎呀，别拿了。啊，这是功夫整的。一会儿还得拌凉菜呢。现拌凉菜，你看凉菜汁儿都带着呢。凉菜汁儿，切凉。哎呦我拌凉菜。哎呦我的妈！好好摆摆。我真服了吗？没有手套，一次性手套。带着拌凉菜，一次性手套。小米儿，就你卖那小米儿啊，焖一锅小米饭，吃个胃不行，吃小米。哎呦妈！这是妈呀，老舅这家伙拌的咸菜。哎呀妈，大辣椒！
我还煮茶叶蛋了呢，在家。先给大锅。姥姥啊，我们开吃了，打算。生活就得有滋有味儿。你看，这生活就得这样。哎呦，这是谁呀？我煮的，我在家煮茶叶蛋，他煮的茶蛋。早上4点半起来开始啊，告诉你啊，耳朵菜、烧茄子、拌凉菜、炸鸡翅儿。我说你把你家那个焖的小米饭。我说你要再整他妈咱俩也拿不动了，把你家整个半拉都搬走。哎，我炸的鸡翅呢？是不是？你家这盆儿碗，小米饭，炸鸡翅2袋子啊！你家妹子猪肘子，我有盘儿。这不得吃羊屎了？一天到三亚吃的我们下不去车了。看看，我妈喂猪了。看看，完了，他说了，他妈说了，谁要看着人家挺馋的，就给谁点呗。我说那3岁小孩一看你吃饭，馋嘴，气死你！哎呦，你干哈？你炸这些酱啊？能吃吗？2大罐。哎呦我吃蘸酱菜上这来取来啊！谢谢，你这可是来取，谢谢阿姨啊。啊，没事。还带生酱啦？全都辣的手酱。这是啥酱啊？这是不辣的，这是辣的。哎呀妈，还有不辣的呢，还有咱俩。必须就是这些牌面。我妈出行蘸酱菜的牌面必须有。老板，买小米吗？小米可好吃了，学你二姨的。这酱老香了，开吃。这酱老香了，你快点的，别录了，你也整一根，快点的。好了，这都整那么多，爆饭吗？到那你在火车上吃饭就感觉格外香。好吃的鸡翅。二姨，就这样一桌的菜，你不馋吗？大干巴拉碴大冷天上张家界，有这儿好吗？都饿。哎呦，真是到哪儿离不了蘸酱菜。妈，你这盆儿带的太全了。都是盆儿。妈，这干啥呀？爸，这好吃。来点酱。今天我都给你们手下留情了。让你老姑给你加把盐。来了来，咱从冰天雪地又到春暖花开，整个越走越好了。干杯！我操，你们可真没少吃，这家伙，你们怎么没吃饭呢？还带点抹布，这都给人收拾擦不擦？妈的，给我一个就行，我干啥吃啊？吃完一波接一波，大姑这都不到底觉了，请来吃，吃了行。这些怼咕的都吃这个了吧？这是什么大药丸子？山楂丸都整上了，干啥用的呀？消化。哎，你说我说瞎了吗？啊，这水果都在这里。哎呀，这苹果也不吃。默默的帮着消化，要不还得拎着装肚里啊，多体谅人。要不说老头疼我呢。干啥去？上去睡觉去。这枕垫呢，带的老齐数了，多少年都没睡过这样式的铺了。那小时候一睡这铺，从早晨一上来一直到能睡到第二天早上。然后人家列车员一问，这孩子咋不动弹？说这孩子腿不好使。那你我现在都记着。整个卧铺就不错了，那家伙。老得劲儿了。